我是龙飞。怀孕的黑德牧挑食怎么办？这不，我家的这个黑色德牧呢，马上要生产了，咱呢跟它补身子。好，话不多说，咱们直接上视频。好，现在呢，朋友们看到的是今天的主角，纯黑德牧迪迪2 C 罗带胎呢。有些粉丝朋友问龙飞，他说：“龙飞，那你跟他补身子是怎么补的？如何的增加这个营养呢？”咱们揭晓答案。我呢，简单、最直接，而且最容易吸收、最有营养的，选用这个白条的老母鸡啊，也就是这种鸡子，非常新鲜的、干干净净的。这鸡子呢，这就是下蛋的老母鸡，营养啊非常的丰富，补这些孕前期、孕中期、孕后期以及生产过的母犬呢，这是最佳的营养滋补品，可以是这么说吧，最简单、最经济实惠的一种了。那么一会儿呢，咱就用这个鸡子跟它补一补身子。好，现在呢，把这个鸡子给 C 罗放进去。好，C 罗。那有的粉丝说了，龙飞，你怎么这么抠呢？刚才明明见到你拿来一只鸡子，为什么只给了一少半呢？那在这里呢，跟大家解释一下，说明一下，不是说我抠门不舍得让他吃，而是现在 C 罗的肚子呢是50天了吧，再有1个星期就分娩50多天。你如果给他吃一只鸡子，他腹部的胎儿已经占据了他这个胃的一个空间了。所以说现在的喂养呢，就4个字：少食多餐，少吃一点，咱多喂几次，这样呢，吸收的充分，而且也不会说跟它带来多大的这个压迫感。你吃的太大，本身肚子就大，你喂的再多，这样会适得其反。喂的少了，它吃的又好，吸收的又好。所以说啊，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一点。上午呢，我喂的是这个鸡肉泥，现在呢就它怎么吃咱怎么来。它呢也是在这个妊娠期呢有这个挑食的毛病。你看它现在吃这个鸡子，昨天呢让它吃它还不吃，昨天配狗粮鸡肉啊吃，今天上午喂的是狗粮鸡肉，还有钙这些微量元素，那它就吃的少了。刚才呢把盆子拿了让其他这个狗吃了，现在呢又吃这个鸡子了。所以说呢，它现在想吃什么，咱给它什么。为什么呢？因为它有功劳，它带胎了，这是一个玩笑。它呢也有挑食这个妊娠的反应。好，C罗，我呢选用了前胸这一块最嫩的肉。那有些粉丝朋友说，吃这个鸡子会不会化胎呀？我听这个人说都吃鸡子化胎了。在这里呢跟大家解释一下，不存在这种问题，朋友们。卤煮的还有大料的那些，它是会化胎的，但是咱这个白条鸡，朋友们可以放心大胆的让他们吃，没有任何的一个问题。为什么吃生的？生的第一好消化，第二呢营养价值高，没有煮熟，它没有破坏它的这个营养成分。那有一些为什么吃熟的呢？第一，吃熟的呢是针对我呢个人的喂养方法是针对那些幼犬，这些成年犬都吃生的好消化。第二呢排便好，而且排便少，没有什么异味。但是最重要的，朋友们一定要记住，定时的做好驱虫。现在呢，它50天，再有1个星期，50多天，52天了吧，再有1个星期分娩，不宜去过激烈的运动了，大家要记住。吃的是津津有味，好，吃完了一会儿再给点水。营养足不足，大家看这个毛发就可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咱 C 罗的毛呢，反光了。为了让大家看得清楚呢，我把 C 罗带出来，让大家欣赏。C 罗，好了，朋友们，刚才呢跟大家在这个视频当中讲解了一下这个孕期的一个如何喂养管理、增加营养啊这些注意的事项。咱们本期的视频呢就简单的拍摄到这里了，谢谢朋友的支持，咱们下期再见。